宁。哦，辽宁是沈阳的吧？哦，来这个地方有多久了呀？1个月了。1个月了啊。感觉这边怎么样呢？挺好，空气挺好。哦，空气环境也好。哦。吃的那个都不贵，租房也不贵。哦。都挺好的。你有退休工资吗？我没有。哦，那你没有退休工资，你吃饭消费哪来钱呢？都是我儿子出。哦，你儿子是在这边工作吗？我儿子他在沈阳工作，他想到这边吧找个活干。他的工作单位在沈阳。哦，这样子啊。那您是在这边买房子的还是租房子的呢？到这儿租房子呢，先暂时看一眼。看看情况，看这个环境要好的话就不走了。哦，就待在这边。就在这边了。哦，您租的房子是多少钱1个月呢？就那个900块钱1个月。租了6个月。半年。90平方。哦，90个平方啊。那还是蛮大的嘛。是一室一厅还是单间？2个卧室。2个卧室啊，就是2室一厅1厨1卫。对。哦，那这个不算贵的啊。这个还是楼层高。是在这边吗？万达这边吗？还是？对。万达这边啊。您觉得这个地方消费高不高嘞？这块不高。不高啊。不高。它这个吧，太，和咱那个沈阳吧，价钱都差不多。差不多。生活挺好，这边空气挺好。空气挺好。我在那个沈阳嘛哈，这来的时候也就咳嗽，就像哮喘似的，到这边都不咳嗽了。你说什么？刚刚说什么？我就是在沈阳那地方吧，就是咳嗽，天天咳嗽。咳嗽是吧？完到现在呢，这边呢就不咳嗽。我听他们讲，这个地方的负氧离子特别高，有那个心脑血管疾病啊，什么肺部不好，来这里特别适合这个地方。是。您是怎么想起来从沈阳到西双版纳来的嘞？哎呀，就是在北方嘛，冬天太冷啊，关节疼。对。完了就是一到冬天了就咳嗽。对。完到这边寻思都看小视频嘛，说的这边空气又好。对。到这边病就没了嘛。所以我们就过来了。过来到这先瞅一眼。这块要环境又适应了哈，到这就是不想走，就是长期待着。您是一个人过来的吗？还是夫妻2个一起来的？我跟我儿子过来的。你们是自己做饭还是在外面吃嘞？自己做饭。自己做饭。主要就是做你们东北的口味。对。到这块吧，刚来的时候不习惯，他这边就是辣。咱们北方人不喜欢吃辣的。不喜欢吃辣。但是他这个吧，咸淡啥的还可以，还适合。他这边不咸。这样的啊。东西不咸。您今年有多大了？我今年67岁。你都60多岁了。您觉得这个当地的人怎么样？你有接触过当地人吗？挺好。怎么好嘞？说来听听。人吧，挺热情的。你要是打听点啥吧，他可有耐心告诉你了。对。有人情味儿。您之前有打听过什么地方来？然后别人怎么告诉你的？对。他吧就是恨不得都要送你那样，那个意思。这边人吧特别温柔。对。尤其是当地傣族人。当地的少数民族。特别好。对。百问吧不烦。对了。你怎么问他都不烦。您就是说之前你说你咳嗽，然后来这里就慢慢就康复了。我就是在北方嘛，就是一冷就咳嗽。一冷他就开咳嗽。这个北方吧冷，他这个气管吧他一进冷空气他就是受不了。他一到南方吧，就是一过北海我就开始不咳嗽。你以前去过北海是吧？我们是开车来的，这一路上自驾游是吧？我们吧从沈阳吧就是一路就是住店。每个城市吧都待了几天。对。都感受这个环境。对。但是我们走了挺长时间了。走了北海那块吧，停了6、7天。但是北海那地方吧，好像有风。有点冷有点风。完，所以我们呢，看那个小视频嘛，都说西双版纳空气挺适合北方人的。完，我们就来到这个西双版纳。到这块住了1宿吧，完我们又到了勐海。勐海那地方吧，有点好那块吧，就好像咱们待的好像不怎么。勐海有点冷，有点凉。勐海有点凉，有点凉。对。完，但是吃的东西吧，咱们有点不适合。对。这个西双版纳吧，它这块吧，这个菜市场吧，这个东西挺便宜，和沈阳的差不多。对了。因为我告诉你为什么差不多，
这里的东北人，我跟你说一大堆，知道吧？对对对。完了，咱住的吃的自己做，你看咱就顺口了吧？哎，对对对。就是勐海那地方吧，有点。就是也不知道什么感觉，就好像不适合咱。反正就是不适合你待在那里完我们又回到这个西双版纳景洪，这个是景洪市区。对对。勐海也属于西双版纳下面的一个县城。勐海呢，它靠着北了，它就有点偏冷。西双版纳它就不冷，就是对对，它这个冷热好像不是那么温差不那么大。对，没有，一般就2、3度。对对。它一天的气温基本上都是比较平均的这种。对。它不像有些地方，它早上比如说10度，下午还是晚上它20度。对。它温差有个10度、15度。对。这里没有，这边呢基本上都是这样。温差不大，挺好的。主要这个地方呢，它不像北海，不像三亚，宣传的力度也大。西双版纳是才搞，没有多少年。哎，你们自驾游啊，就是自己开车子过来的是吧？对。就是你们自驾游的时候，比如说会不会在路上遇到一些什么困难啊，或者是说不方便的时候啊？还没有。还没有。相对来讲都是比较挺顺畅。挺顺畅。哎，你是怎么想起来自驾游的呀？这儿吧，他就想那个。也就是溜达溜达吧哈。就是到处玩到处环境。当时有没有想过，比如说，假如我在路上比如遇到什么下雨或者是其他的有想过这些问题吗？有。能跟我们讲讲吗？头3天吧。来吧，就是这个天天下雨，下了3天雨。对对对。从沈阳往这边来下了3天雨。完了吧。在这个期间吧，就有点好像有点那个什么害怕的意思。对对对。高速公路滑呀。对，怕山体滑坡对，怕。完了就是心里有点不踏实了。对对。完了往前开个吧，还有，因为啥呢？咱们没开过，就这个隧道对对对。但是就这个山洞里头，咱有点不敢开。我儿子有点不敢开。完了呢，就是跟着你大车后边跟着人家走，还行。你们就是从沈阳一路就是从北方到南方来的？对对。那这种感受是什么呢？哎呀，刚刚开始吧，是挺担忧的。到这块适合不？人家说话咱听明白了不？对对，也有这些想法。是。完了呢，一到了呢，说话啥的，一沟通，都明白了。他说话不是那么太大的差别。对了，因为现在的年轻人都会讲普通话。他说话吧，就是不是那么特快的，那跟都听明白了。对了。我在家来的时候吧，我就寻思语言不通，这个怎么的待呢？就是，这一路什么，就是看看是哪块适应，哪块好，咱们也走走。对了，世界这么大，咱也看一眼呢。对了，要不然说句不好听的，这不白活了。有的人说，哎呀，我一辈子就是干活、生小孩、带小孩，老了也没有啥的。对，我说你看想开。咱们吧，从北边到南边，咱也走走，咱也这辈也说没白活。对了，现在人确实是这样。好。